一，我要先找到目标。这个头也不回，直接往前走。冲！你这头也不回，对你头也别回，别摸，反正直接走。没关系，第一个月亮都不断的，如果远的话就断，不然就不断。太我们很远很远，不断月亮不断的地方，都断了。后面那个月亮差不多。会有一层哦。全了。兄弟有空拽我。我们不往你这边走，不然还要自己看好那个。对，别往他们那边走，不然把木石忘记。所以那没办法。不要下去。哎，你们要离远一点。哦。我操！那没办法。推下去了。拍，没有拍。哎，我操！有拍到吧？哦，我知道，我懂你意思。哎，别去。OK。我的冰箱都焦了。风雷，哎，那个风雷实在是有点搞啊。我没看到我以为这上面刚好被吹下来。对，我在上面还我以为不会，对，不会撞到的。对，因为是它被吹下去了才会中，不然大区。哎呦，我操！我大区点慢。奇怪。哎，我这个他这个是不吃的吗？我去冲击波。他会吃冲击波啊？这都能控的啊，我不知道为什么没吃。知道了。哇操！这第一波打烂。我现在没有。我断第一颗我来，他秒读的，所以我直接断。那里面那颗我。断。里面那颗我。我操！位置。怎么了？来。龙息。哇操！没事。大不了全拉了。全拉。别哭。冲击波，我搞完了。别哭，来不及了。哎，好像没读到，可以。下个没啦，干的。龙息有，龙息。你来。我要留下一波啊！这我技能不交了。没了，我没了。哎，这个我来。你来，那个先交。哎，单断就行哦，没事。哎，投，这个投钱的啊，站远点。坦白说，这个风雷也是非常高的一个尺寸。已经很简单了，这哎呀。骷髅，对，我靠右那只。我右边拉过来，那我插我那个三角，骷髅你们。好，你插，骷髅 CC，OK 开了。等一下。哎，拉。我弹他一下，那个后面的太远了。下个我拍。哎，我怎么拍？下个真神。我关注给了呀。是不是卡我视角了？应该是，我去里面的。那应该卡视角。Back， 我去里面帮他又不读了。那个怪意思？我要选了。我龙息，没事。没了，干的。冲击波，搞了。下个尖笑。下个没。我断了。单断就行。哎，我没跟上到，好像有点远。CC 是你下次这波打，拉这边打，拉靠这边。凳子，我们还可以上这个。我可以上这个凳子。好，不然你刚才拉的位置就打不好。我月亮，方块，3、2，来，我方块。第一个我拍啊，第一个那个 B 东西我拍啊。
没有了。来，下个龙血啊！龙血。下一个冲击波。哦，你来。我去搞完，让我搞完。你来。OK， 好了。把球打死啊！我得拉 boss。我来。哎呀，真是。断那个 OK， 我在。绿色是吧？我叉，把紫菱杀了。走。我就不标了，我直接开了，我开了吗？我先隐遁住一下，好，你可以开。我开了，3、2，开。脚哥，我们在这边集合的，那个放那个水，好的，就放这边就行。反正就是差不多这个意思，这靠这边。我操！我他妈吃他那个头衔，妈，我就可以。我的。你的大狙不用了，需要有。好的。震慑波。是谁？我。他另外一个人。哦，我是不是站得太外面？对，像是你贴墙壁一点。哦，你就直接贴着楼梯放就行，它这样只有一半。然后我们再回去，等我放了就原地放，你靠右边一点点放，然后我们再。震慑波。动的往右边。这一次是没有爆的。右边点。视野没关系，你们小心那个头就行。我等下再拉回去。准备 AOE。震慑波。为什么不是平行的？你越拉越里面了。对啊，好。因为我刚刚想要让他的头不给你们嘛，操！你们打得到就好了嘛，对吧？龙打不到，打不到吗？龙的手很短。龙会打不到。我怎么打一打王不见了？行了，我会再补一个，我先拍，然后全拉了 ，back 慢了，让龙息接波，龙息接不了波，不敢进去了，不敢进去。我背了，把它搞了。这他妈让我进去，让我送过去。那就让我们去哪呀？还是一样，楼梯啊。他会拉回去。那第一个可以。直接大狙。我操，差点。直接大狙是吧？那我准备走了。还没点呢，你别走呀！我知道，我是蓄势待发嘛，操！你这个蓄的也太快了，大狙。走。注意转向。准备 AOE。这个下一个要奔上。我刚奔了。哎，你们想办法走啊！然后再。没点我可以拉你一个。我没事，你们搞你们。那我拉德，你拉德，我自己走。你给我刷了个闪现，我他妈3个闪现。你们小心那个头啊！我不会让他吵你们。下次就是第一个我会把人爆出来，所以你跟上回。因为我这样子，我这时候打完过去，我才能放牧师过去，把牧师对。不跑了吧？不用跑了，200多。CC 报牧师过去吧，然后牧师拉德。那还没好，45秒。没人，是我直接跑。还没好吗？等下安抚楼上的。你去那边。对，我直接永队行动去。再见，兄弟们。我锁左边，然后直接安抚过来。你先安抚，直接安抚。我跟你说，这小心驶得万年船。你要这么说也没什么问题。我直接拉到底啊。不摸。OK。对，不摸。千万别他妈。不摸。因为他这个会消仇恨的。不摸，直接走。
我这隐身，再见兄弟。哎呀，我他妈的身上有震慑波，我是正面。断了一个。这波要不要交技能啊？随你，想交就交，没事。啊，2组。那我就忘记点，算了。后面有2只在堵头。你没有点驱毒吗？你有没有驱毒？我去拉一个。没有。哎呦喂！人家专业不点驱毒，他刚才也没有。震慑波，哎，小心有冲击波。震慑波，干嘛？我被吹来吹去，那个头会甩来甩去的、啊。震慑波，我操！我这被吹到那个他的波上，我要被晕2个，再见。出假死。没事没事，出吧。震慑假死波，拿来用的。放那冰环行。震慑波，没事没事。不挺大。震慑波，我溜一下，就没。那只是我的 BD 比较。角哥，你的断等会儿是断那个法系那个比较大的那只，断你把它拉过来就行。震慑波，完了，我 CC 又出问题了，为什么？他偶尔有声音，偶尔没声音。你现在听得到吗？我说你断那只我法系能听到，我是断那个大那个守门员。我是绿三角，我是绿三角，开了。月亮。等一下，我断什么条？是断回血吗？没有，就直接普通条。断。聚在我们要聚在一起。哎，哦，开了。要开试血的这波。操，别搞死人了。找我，他会随机有的伤害。先杀死一只吧，我他妈把我的断控出来，断家。断。哎，怎么那个黄了？我操！我隐身了。下个这个我断，这个我会断的，我断过了，我的那个死了吗？你们修一下血，修一下血。你断。我再去拿另外一只。下个 CT 断吧，CT 断完是我来。哦。我断。我会断的。我那个交流有点。下个法师。我刚那波没打好。我步枪强也全没。我这波打烂。我现在没有目标。哦，直接斩杀了，这么厉害。第一个是 CT 断，第一个我来。第一个是群盾吗？第一个群盾。对，谁在外面？谢谢。准备 AOE。走呗。你不用拉太多啊！你别再拉了，别再拉，不然吃不到。我知道，我会放心，我知道了。我们去肚子底下打，下个。下个一样往后退啊，退到三角那边去。这波微分。退到三角那边去啊。准备 AOE。注意脚下。请他接杯骨啊。请他。我会控的，我会控的。准备进去。肚子，我们去肚子。这波没有，自己开特点。准备 AOE。我一样，我有，这波我来。你先减速啊。结束。
哎，我他妈被吹进去，我操！没事没事，我吹了。要有专业的，你手的。进去进去我。们进去住。给他取一个，这个帮坦克去一下。他那个要凶，还要因为我的 AOE 全个。注意脚下，我觉得这个很快的啊，没有这个拿没有很快，没有很快吗？是我控，对没有。只有第一个会，我控，我来。我打不到 BOSS。进下面。我离得太远，我要先找小哥，你去让他帮你。对，你们石头帮等下过去记得先安抚那那个，个拉我，记得先安抚好。小哥可以直接那个剑影，然后走过去，然后安抚前面的狗。剑影。好的，安抚。我站这不动是吧？对。然后拉过来一个，那我直接，那你就帮我走。那我直接帮你。对。哎，怎么？我还是得均匀石啊。你等你均匀石，等你均匀石。好了，我按到你，你没过来。走。不知道。我再下去开关了，我往下拉一点。走。我会帮你断下面那个我会帮你断下面的那个加血。那两只是不打的吗？不打的吧？我有放吗？应该是不打的吧？我们以前是打的，来，不打也无所谓，不打也无所谓，没差就没差。视频。这个头衔我要躲的，这个头衔我要躲的。我操！哎 ，back 我。好吧，这波这压力是挺大。哎，坏了，我把锁用掉了。准备补漆，不用锁。这样哦，有安抚那可以。我会抬。你来。我背了，我直接背了，我妈这样。我们爬山是吧？对，爬山。安抚一下前面。等一下啊。哇，有人掉下去了。哦，没事。我会剑影，我下来我就剑影了， OK。好害怕。等一下我要做一下。等你。没有失血了哦。没事。尾王能试就好了。到了吗？尾王不是啊，我们就尾王前面那一波给你试啊，大哥。哦，好。所以那波一波拉到底对吧？可以开。3、2、开。哎，这个分雷真他妈傻！马上吸血鬼了。没事，我去套个全盾血。别断了。放牧师或者抱枕。选我。等一下这个，等一下那个指令啊！我等一下这个，我直接过去了。我需要再靠近。我操！没事，只有你打不到。坏了！哎，哇，你躲都不躲，你好猛哦！我他妈我没大跳，我以为我有。你妈呀！还好我按了个变身，操！按了个大喷，那我就死了。哎，我假死没了。啊？这个有啊。叉，走叉。没假死了。那你没有喷火啊？不是，我不是这个假，给你那个假死。我离得太远。刚才假死跳了。工程假死，工程假死了。要不我是不是早定了？等你等到。
多条队。哦，我们还有工程啊。那个风雷一直在搞我。哎，那个星星。快找原体，我离不开。算了，我不去毛了。算了。我觉得我等一下可能会用得到双甲石。等一下，下一波怪很猛。那下一波我是一波到底是吧？不，最大的那个怪不拉，其他的你拉到龙嘛，你把那个龙拉了往前面那一波怪，最后的这一波，我不觉得你那一波怪，我感觉我怕。对啊，我们之间绰绰有余啊，你可以打安全一点啊。对，因为你平常路灭很，这个灭了很恶心。对啊。那个龙和那个最后那个会搞人的那种，太。快找原体。28，一趴而已。我看一下，我本来是画一波到底，所以我拉到龙就好，是这个意思。拉到龙前面那一波吧，那后面还有3只好像不用拉了。我给你标个标，等会儿我看。我就拉到龙啊，我就拉到龙停，还是龙是带下一波的、啊？拉到龙了，拉到龙吧。拉到龙是。我离得开。我帮你断那个月亮，然后自己开警察。CT 10。给你们派了个群盾。来，我断了。背苦。我操！直接上天了。速平。背苦。龙袭。哎，有一个，我操！我他妈，我要断那个东西，我被搞，没事，我死不了，我坚强的活了下来。拉了，那个阵地者是把他给收了，我直接开关了。小心那个黄圈！哎，什么东西？哦，没看到，不好意思。等一下，不是没看到。没事，等他战负。来。我帮你断3角。啊好，你就单断那个就好了。有那个加血。啊，现在没有，我操！我断了，断了后面的一个分裂。这个我操！是我们很有默契。全了。龙息。够了。哇，够了。小哥，你拉最远距离打。好的。开。哎，我可不可以试试看我吃不吃得下来？你去吃呗，我试试看。你有偷吗？你有偷？那这个有要断。OK， 我知道了，没减伤是吃不下来。哎，你讲输假死了，怎么样？对啊，我开了减伤。啊。剩血皮啊。哦。哇操！这他妈风雷。我是不去吃，哎，这东西不是别的。风雷有点搞。哎，一猛，然后你等下断那个水怒者的分裂啊！我就断那个东西就好。我好像可以800。我下一个不，我操！我下一个不躲，这个不躲。这个要断啊！我刚才拿去断那个分裂。不是，漏是可以8的。我好像可以8。真漏了就漏了。那我断水怒者吧。我断。
教点。OK， 你教点他，你。这能他多吗？我们分裂会断。好，你们断分裂。那站一条线啊，然后往左走啊。OK。3、2、开。第一波 AOE 取不了，开了。那你们断了，那次我就不顾了。对，瞧一下就是。往左走。啊？没事，你往右也行，无所谓的。我绕过来。不然我们就是你不用绕，你就不绕了，这不好绕。他是多少转这段？60吗？10好像是。开啊，爆发可以开。打不完你回来就洗手。我其实没好的。没好。要走了。半路好。上路了。就回来看，回来打。我骷髅跟方块，骷髅方块我来，骷髅方块那2只我来。OK， 我大饼吧，买了只月亮，让 CC 来吧。倒数啊，倒数再断啊。骷髅方块，对。有点心控吗？这波？我还没到，我还没到。哎，有。到西半了吗？有点。我的萌萌闪现。那这波怎么办？别急啊，等我们到了，他可以战斧。是没有到。那我先心控一局哦。有。反正我是方块骷髅，你看那个地板光标。你把他那个，你先通过了，你再来战斧。哦，好。你这个战斧我也不敢洗。好没？开了。还没，他们还没活啊。OK。好了，那我那个，我月亮。OK， 我月亮。你月亮吧。对，我月亮。我那个被控了，到了。3、2，开。群拉。下格拍，龙袭接波。你们先来，让我已经吼了，我已经吼下去了。龙袭，然后波再来是咆哮接那个尖下 ，OK 可以了，跟我这样的。29层。第一个会比较痛。好的。我 PC 没声音了，等一下。没有人讲话。哦。我群盾，我给群盾。拉开沟通。刚有。这个一萌哥问你，这个那个法师换什么那个东西？我也没换，我也不知道换什么。一萌哥没换。我操！最后一秒把我打出死来。就这个东西通吗？我操，加16分。